同学们好，我是今天的主讲王老师。今天我们要学习的是部编本一年级上册语文。今天我们要学习的是语文园地三，齐读课题。语文园地三。接下来进入第一关，用拼音，读一读，把音节读准。我们来看第一组，谁能读给大家听？张一晨。一眼眼远。请坐。远是整体认读音节，读的时候不用拼，直接读。谁还能读给大家听？郑希之。一眼眼远。请坐。谁能当小老师领大家读？李景航。一眼眼，一眼眼，远远。很棒的小老师，请坐。这一组都是整体认读音节，谁还会读？张一晨。音优。非常棒。再找一位，袁信瑶。音优。请坐，小老师来领读。杨默然。音音优优。请坐，我们把这些音节一起来读一读。一眼眼读。一眼眼远。看下一组，和老师一起读：鸡一俺简，鸡一俺简，鸡鱼俺卷，鸡鱼俺卷。谁能当小老师，领大家读一读第三组？李景航。鸡一俺简，鸡一俺简。请坐，我们齐读第三组：鸡一俺简读，鸡一俺简，鸡一俺卷。嗯，看这一组，和老师读：滋乌安钻，滋乌安钻，吱乌安砖，吱乌安砖。谁能读给大家听？李景航。滋乌安钻，滋乌安砖。读得非常标准，请坐。谁还可以读？袁希瑶。滋乌安钻，滋乌安砖。请坐，我们一起读：滋乌安钻，读。滋乌安钻，滋乌安钻。加大难度，一下子出了三个音节，我们一起读：吃俺蝉，吃俺蝉，吃乌俺船，吃乌俺船，吃乌昂床，吃乌昂床。谁能当小老师，领大家读？郑希之。吃俺蝉，吃俺蝉，吃乌俺船，吃乌俺船，吃乌昂床，吃乌昂床。请坐，我还想找一位小老师。杨默然。吃俺蝉，吃俺蝉，吃乌俺船，吃乌俺船，吃乌昂床，吃乌昂床。谢谢你，小老师，请坐，我们齐读：吃俺蝉，读。吃俺蝉，吃乌俺船。
好，看下一关，读一读。第一组，谁能读给大家听？李景航。吃鹌鹑，吃昂长。发音真标准，请坐。下一个，谁会？袁夕瑶。鸡鹰惊，鸡阴惊。棒极了，一下子出来了两个。看这一组，谁会读？高博威。乌昂王，郭莹莹。请坐，最后一组啦，谁能读给大家听？杨博然。喝乌昂黄，摸眼免。请坐，我们一起来读。吃鹌鹑，吃鹌鹑，吃昂长，吃昂长，鸡鹰惊，鸡鹰惊，鸡阴尖，鸡阴尖，乌昂黄，乌昂黄，摸眼明，摸眼明，喝乌昂黄，喝乌昂黄，摸眼免，摸眼免。看下一关，比一比，读一读。小兔子带来了两个韵母，谁能区分它们？正确的读一读，谁可以？袁夕瑶。耶耶哎哦，好像有点不自信，请你再读一遍。耶哎，请坐。小一和小鹅组成了两个不同的韵母，当小一在前面的时候就是韵母耶，和老师一起读韵母耶，韵母耶。小一在前耶耶耶，小一在前耶耶耶，韵母 A， 韵母 A。 小鹅在前 A A A， 小鹅在前 A A A。 那这些音节谁来试一下？第一个，李景航。七爷写字，写字真标准，请坐。第二个，高博威。打啊打，乐雷雷，打雷。好极了，下一个，袁夕瑶。打啊打，乐叶叶，打猎。棒棒的，最后一个好像有点难，郑希之。大爷爷，我爱被子，叠被子。好极了，我们一起来齐读。七爷写字，写字。七爷写字，写字。打啊打，雷雷，打雷。打啊打，雷雷，打雷。打啊打，雷叶裂，打裂。打啊打，雷叶裂，打裂。打爷叠，不爱被子，叠被子。好，同学们，耶和 A 你已经会区分了。那我们来看下一组，同样需要有你一双火眼金睛去发现。看小一小乌组成什么韵？当乌在前，一在后，又组成了什么韵母？谁来告诉大家？高博威。幽微。请坐。当小一在前，小乌在后，这个音由一到乌滚动，一乌，就组成了韵母幽。当小乌在前，小一在后，那么这个音就由乌向一滑动，
乌龟就成了韵母 乌龟。和老师一起读 悠悠悠悠威威威威。区分了它们，那这些音节呀就变得非常简单了。第一个音节谁来读给大家听？高博威。好极了，下一组。郑希之。吃微吹奇异气，气游球挥气球。好极了，请坐。如果声音洪亮一点就更棒了。下一个音节谁来拼给大家听呢？高博威。高威一堆雪，日恩人堆雪人。请坐，里面雪它不是整体认读音节，需要我们把它给拼出来。和老师一起拼，西雪雪，西雪雪。找一位同学再拼一拼。李景航。多为一堆西雪雪，日恩人堆雪人。非常棒，请坐。最后一个有点难，谁来挑战一下？张一晨。得悠丢失偶手，举案卷丢手绢。请坐，谁再来清晰的拼给大家听？李景航。得悠丢失偶手，举案卷丢手绢。请坐，小老师，非常棒。我们一起来读：喝鹅喝，是为水喝水；喝鹅喝，是为水喝水；吃微吹起义气，气油球吹气球；吃微吹起义气，气油球吹气球；多微堆西元雪，日恩人堆雪人；多微堆西元雪。得悠丢失偶手，举案卷丢手绢。得悠丢失偶手，举案卷丢手绢。好极了。好，同学们，上面的音节我们学习得很好，接下来我们要秋游了。让我们把这些词语和老师一起读一读。帽帽子帽子，帽帽子帽子。腿一翘跳起一起跳起，腿一翘跳起一起跳起。包赢饼各安干饼干，包赢饼各安干饼干。是为水喝无壶水壶，是为水喝无壶水壶。抹一按面不凹包面包，抹一按面不凹包面包。雨伞伞雨伞，雨伞伞雨伞。让我们把这些词语齐读一遍。帽帽帽子帽子，预备起。帽帽帽子帽子，腿要跳起起跳起。我赢饼个安干饼干，是为水喝无壶水壶。我要面包包面包，雨伞伞雨伞。啊，这些都是吃的玩的还有用的，那还有很多呢。和老师一起读：破营苹购物果果苹果，破营苹购物果苹果。吃为水自矮彩，拨以笔水彩笔。吃为水五岸望远几应近望远镜，五岸望远几应近望远镜。我们一起来读：破营苹购物鹅果苹果，预备起。破营苹购物鹅果苹果，吃为水自矮采，拨以笔
水彩笔，无傲望远，其用镜望远镜。哦，这么多吃的、玩的、用的，那王老师现在是记者，我要采访小朋友们了。秋游的时候，你会选择带什么呢？高博威，秋游的时候我会选择吃尾水、喝芜湖水壶、泼银瓶、勾我果、苹果。可要跳踢一踢跳棋。哦，一下子选择了三种，请坐。再采访一位小朋友，秋游的时候你会选择带什么呢？李景航，秋游的时候我会带我要帽子，我要跳踢一棋跳棋，我要望远其应镜望远镜。哦，帽子，请坐，跳棋望远镜。老师再采访一位小朋友，秋游的时候你会带什么呢？张一晨，面包、跳棋、望远镜。孩子，你能把话说完整吗？秋游的时候我会带面包、跳棋、望远镜。哦，请坐，有吃的，有玩的，希望你秋游玩得开心。接下来让我们读一读，记一记，再说说你的名字里有哪些声母和韵母。我们一起来看声母表，让我们齐读一遍。 b p m f， 预备起。 b p m f d t n l g k h j q x z c s y u。 有哪位同学能把它背下来呢？郑希之，我夸魔法的他拿了个课和机器系机器系机器系机器。请坐，谁还想背给大家听？李景航，我夸魔法的他拿了个课和机器系机器系机器系机器。哇，又准确又熟练，请坐。那接下来王老师要加大难度了，你的名字里有哪些声母呢？请你用这样的句式说，我叫什么。第一个姓氏拼一拼说出声母，名字拼一拼说出声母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谁可以呢？李景航试一试。我的名字叫李景航。歌以李，声母 l， 鸡引颈，声母鸡 ，h 昂行，声母 h。 请坐，我也记住了你名字里面的声母。郑希之说，我叫郑希之，我的名字里有举案证，声母声母之西西声母西之，是整体认读音节。很好，请坐。好，同学们，我们都知道自己名字里有哪些声母了，让我们齐背声母表。 b p m f， 预备起。 b p m f d t n l g k h j q x z c s s y u。 棒棒的。接下来我们看韵母表，谁能读给大家听？杨默然，请坐，再找一位同学来读读。郑希之，啊，哦，一，
请坐，我们一起来读一读。啊哦呃，预备，请。啊哦呃，一乌云，哎哎喂，嗷哦哟，夜月儿，安安音温韵，昂昂英翁。让我们试着把它们背诵一遍。首先，前六个是最简单的，啊、哦、呃、一、乌、吁，把它们六个我们一起来背一背，预备，起。啊、哦、呃、一、乌、吁。然后是三个 ，i、a、v， 一起来。i、a、v。又三个 ，o、o、u。嗷哦哟，耶约儿，耶约儿。然后是五个前鼻音，安恩音温韵，安恩音温韵。最后四个后鼻音，昂昂英翁，昂昂英翁。嗯，按照这样的顺序，让我们尝试着把它们背诵一遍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啊、哦、呃、一、乌、吁，预备，起。啊、哦、呃、一、乌、吁，哎、哎、喂，嗷、哦、嗷、哦、哟，夜月儿，安安音温韵，昂昂英翁。好极了，韵母我们掌握了。接下来我们要学习整体认读音节，和老师一起读 zh ch sh r， zh ch sh r， z c s， z c s， i u yu， i u yu， ye yue yuan， ye yue yuan， yin yun yang， yin yun yang。 谁能读一遍？李景航。吃吃吃日子吃吃一无语夜月圆阴云英。好极了，请坐。还想找一位同学来读，谁可以呢？张一晨。吃吃吃日子吃吃一无语夜月圆阴文语。这里音韵，嗯，请坐。遇到难读的地方，尝试着多读几遍，你就记住了。让我们齐读 zh ch sh r， 预备，起。zh ch sh r z c s i u yu ye yue yuan yin yun ying。 好极了。关于声母韵母整体认读音节，我们就学习到这里。接下来下一关，字词句运用，读一读，说一说。看中间这一个字，和老师一起读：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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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车。我们可以组词：火车，火车，马车，马车，汽车，汽车，车站，车站，车厢，车厢，上车，上车，坐车，坐车。谁能当小老师领大家读一读？杨博然。火车，火车，马车，马车，汽车，汽车，车站，车站，车厢，车厢，上车，上车，坐车，坐车。请坐，我们一起来读火车，火车一个词语两遍，预备，起。火车，火车，马车，马车，汽车，汽车，车站，车站，车厢，车厢，上车，上车，坐车，坐车。好极了，看下面，拼一拼，写一写。第一个 ，m 门 ，k 口，让你
写出口字。写口的时候要在田字格的中间四四方方。诗嗯生日生日，写日的时候里面一横要在横中线上。特宜提某物木，题目木里面两横要在横中线的上下两边。特宜安田也田也，中间横竖要分别在横中线和竖中线上，横不碰边，竖要紧挨上下。同学们，这些注意事项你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现在我们要回忆一下我们执笔的姿势，要做到三个一。坐姿和执笔姿势会帮助你把字写得更漂亮。请同学们在你的课本53页把这几个字写一遍，开始。写字要做到背不驼，腰不弯，手指离笔尖一寸，胸离桌子一拳，眼离桌面一尺，也就是所谓的三个一。很好，让我们把这些词语齐读一遍。摸恩门克偶口门口，预备起。摸恩门克偶口门口，诗翁生日生日，特宜提某物木题目，特宜安田也田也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进入最后一关，和大人一起读。今天老师要带给小朋友们一个非常有意思的故事，这个故事的名字就叫小鸟念书，请同学们认真听了。老师教大家读书，老师念一句，我们跟着念一句。窗外的风吹着，淅淅沙沙，窗外的鸟叫着，叽叽喳喳。老师说，风也在叫小鸟念书吗？我们仔细地听，窗外的风念着，淅淅沙沙，窗外的鸟念着，叽叽喳喳。我们都笑了，哈哈，小鸟念错了。同学们，故事我们就学习到这儿，今天学习的语文园第三也就结束了，这节课我们就学习到这里，下课。老师再见。同学们再见。请坐。